是咳嗽，年轻女竟得罪致命癌症。一位37岁的女性常常咳嗽，本来不以为意，持续1个月之后她才就医，结果做梦也没想到，不吸烟的她竟然罹患肺癌，而且已经转移到脑部。医师表示，肺癌是死亡率最高的癌症，这10年来近一半的肺癌患者几乎都不吸烟，而且许多都是30到40岁的年轻女性。因为没有明显症状，所以近80%确诊时已经是晚期。再加上肺癌有3到5成患者会转移到脑部，由于大脑有血管屏障的自我保护机制，所以就算要治疗，药效也会被挡在外面，所以死亡率才会居高不下。医师提醒，如有以下症状，建议赶紧就医：咳嗽、胸痛、喘等症状持续2周以上，就建议进行 X 光或低剂量电脑断层扫描。虽然没有抽烟，但如果有肺癌家族史，也要提高警觉。50岁后可进行低剂量电脑断层扫描。如果确诊是肺癌，首先要厘清基因型别，以确定治疗方向。现在也有许多标靶药物可提升治疗效果，相信未来一定能打败这个最致命的癌症。东新闻台北报道。